大家好，这是猫咪到我家的第2天，它现在已经愿意探索外面了。它不像一开始来的时候光待着马桶里了，一开始还是害怕，现在已经天天看我们家猫咪的摆烂日常。哎呀，谢谢大哥及时救助它呀，要不它要被淹死多可惜呀！昨天已经去过医院了，那个大夫都给看完了，都是皮外伤，没有什么问题，就是好好养着就行了。现在就是好好养着恢复，就是他的心灵现在已经好多了。反正以我的经验吧，就是这种情况就是他必须得周围有猫带着的。现在他天天就看着我们家各种猫在那摆烂，看摆烂的猫们虽然很乱，不要介意。你看他现在已经放松了。多么可笑的